记者吕一轩台北报道，印尼政府今年已登检或要求我渔船入港检查已多达7次。外交部今天召见印尼代表罗伯特 Representative Mr. Robert James Pinterio 对于似有执法过当一事表达严正抗议。罗伯特表示，将立即呈报给印尼政府。我国渔船近来多次遭印尼海警与巡检船拦截检查，东港及大卫13号日前更被要求入港检查，释放后又再被拦检。外交部今天上午为我渔船频遭印尼政府拦截一事，由亚太司司长陈文仪召见驻台北印尼经济贸易代表处 IITO 代表罗伯特，表达我政府严正关切，指出似有执法过当。外交部亚东太平洋司司长陈文仪本107年4月18日上午召见驻台北印尼经济贸易代表处 IITO 代表罗伯特 Representative Mr. Robert James Pinterio 就印尼政府本年迄今已经7度对我国籍渔船实施登检或要求入港检查，且似有执法过当情事等表达严正抗议。知情外交人士指出，印尼政府这2年雷厉风行打击跨国运毒案件，但印尼海域广大，在沿海地区相对较难发挥执法能量，也就是此次大卫13号遭登检的马六甲海峡海域，印尼政府为了查缉跨国运毒，也与菲律宾、马来西亚和新加坡建立联合巡弋机制，互相联系查缉。外交部今天下午发布新闻稿指出，虽能理解印尼政府加强海上巡逻打击毒品走私的政策，但依据联合国海洋法公约有关领海无害通过及用于国际航行海峡过境通行相关规定，在未有确切事证证明我渔船涉及不法前，妨碍通行，甚至草率对我船实施登检扣留，已违反国际惯例，也严重干扰国际航行自由。外交部向印尼政府说明，此类过度执法已造成我渔民的恐惧与反弹。外交部先前已多次向印尼政府反映，并要求印方尽速向我方提出相关说明。罗伯特也允诺将立即呈报回印尼政府。外交部并再次向印尼强调，打击跨国毒品为国际社会共识，但保护渔民权益也是台湾印尼双边重要议题，建议印尼政府参考我与日本、菲律宾等国签署渔业协定经验，研议与我建立双边海域执法对话机制，避免类似争端一再发生。